精通巷战的车臣部队在野外作战中同样精锐。新传来的消息证实，车臣军在东乌战场上连战连捷。一起来看详细情况。各位老铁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哥。对于乌军来说战场局势愈发不利，东乌前线主要的战略据点接二连三的丢失。前段时间丢了铁路枢纽红利曼，其后东乌东南部防线被俄军直接凿穿了，车臣部队和俄军部队不断从缺口中大量涌入，直接把通往东乌东部前线的主要补给线路前断了。现在的情况就是东乌前线上在最东部的乌军面临武器补给和被包围的问题。俄罗斯军队已经打进了北顿涅茨克市区，利西昌斯克市也岌岌可危。乌克兰官方罕见的没有像以前一样在战报上只报喜不报忧，现在倒是明确指出东乌战局形势严峻。对于乌克兰军队来说，情况正在不断恶化，俄军的炮火非常猛烈，给乌军造成了严重的伤亡。车臣总统卡德罗夫也发布了其部队在东乌作战的视频，并嘲讽乌军称，车臣汉子们只是把垃圾清理干净，就像扫地一样送乌军上路。他原本期待那些乌克兰士兵会像真正的男人一样作战，但是他们没有，他们只会蹲在拐角处进行懦弱的射击。总而言之，乌军部队就是一群武装后的懦夫，用武器掩饰懦弱的弱鸡罢了。遇上真正的车臣猛汉，完全是不堪一击。据俄媒称，马里乌波尔之战结束之后，车臣部队的主力已经全部被调往了东乌地区参战。考虑到车臣部队的体量和后面的补充部队，即便是加上这3个月作战期间车臣部队在战场上的伤亡减员，车臣部队在东乌地区的作战主力差不多还有数千人的规模，是一支不可小觑的精锐力量。车臣领导人卡德罗夫发布的视频显示，车臣部队与乌军的部队交战非常的激烈，即便是在野外地区，乌克兰士兵也围绕北顿涅茨克市区的侧翼修筑了不少的战壕和暗堡工事。当然，这些防御工事只能是稍微迟滞一下车臣部队的进攻，车臣部队有足够的重火力应对。视频画面中显示，车臣部队突袭攻克了整块乌军阵地，整个过程行云流水，并没有太费力气。虎哥认为，车臣部队在前段时间马市争夺战中极大程度地锻炼了部队，毕竟马市的巷战和钢铁厂之战要比东乌激烈得多，而车臣部队面对的不少敌人也是非常穷凶极恶的亚速营分子，所以经过这场战争的历练，车臣部队打起普通的乌克兰野战部队基本上没有任何的压力。而且这段时间，车臣部队从乌军手里缴获了大量的西方援助武器和各式辅助装备，加上己方补给线的畅通和俄军火力支援，在东乌作战基本上是连战连捷，攻无不取，战无不胜。反观乌军，现在的状况已经在崩溃边缘徘徊了。虎哥认为，现在乌克兰在东乌和俄罗斯打消耗战的样子，有点类似于1943年8月到12月的东乌克兰战役。在占据绝对优势的俄联军面前，乌克兰的部队正在被一个个消耗掉。起初在东乌部署的大部分精锐机械化部队遭受严重的战斗减员和装备损失，临时抱佛脚拉来的壮丁和极端的民族主义武装分子拿着西方援助的武器，已经越来越难顶住俄联军的稳步推进和火力打击了。乌克兰想要打赢，至少需要大量的专业技术兵种，例如炮兵、装甲兵、飞行员和大量的技术兵器进行反击。但是现在以乌克兰军队在东乌的实力，别说反击了，能够保住现有的阵地不被俄军拿下，就已经阿弥陀佛了。不过就连这种最低限度的目标，对于现阶段的乌军来说也是妄想。乌军现在没有能力守住既有的阵地。前面虎哥已经说了，前线的铁路枢纽红利曼丢了不说，南部地区的主要公路干道也让俄军前断了。现在根据卫星地图可知，整个东乌地区只有一条小路连接东乌东线突出部的乌军，这就造成现在乌军已经没有能力再运输给养和部队前往突出部进行大规模增援了。
这种情况下，突出部内的5个乌军旅级精锐作战单位将面临被全部包围的风险。现在已经处于3面被围的情况下，乌军现在已经陷入了两难。如果立刻撤兵逃离即将形成的包围圈，数万人的部队沿着一条主干道进行后撤的话，在拥有制空权和远程炮兵火力的俄军面前，就会出现类似死亡公路那样的情况。但是不撤退的话，情况更糟，俄军迟早闭合包围圈，被包围后的乌军下场自然是被全舰之歼灭。因此，现在东乌地区乌军已经陷入绝境，而对于俄联军来说，只要稳扎稳打，不乱阵脚，获得战略性胜利可谓指日可待。